今天本来不钓鱼的，我一大哥天天钓回锅鱼，他觉得技术练成了，要跟我掐一下鱼，还说我要赢了给我弄条华子，你说这不白给的吗？准备完了吗？准备完了。不是饵料是用我的还是用你的？你相信我的饵料？我相信。不是华子买没买？买了，车里呢。啊，输了那鱼竿随便挑一根。OK， 你想挑哪个挑哪个。OK， 反正你也是白给我的。饵料那个拿那个筛一下，咱俩就挨着这么做。我是坐这边还是坐那边？无所谓，你自己挑，你挑。我就坐这儿，你就坐这儿哪儿都行。行，把颗粒筛一下啊，这个筛一下这个。OK， 那我就坐那边。OK， 没事，你可以先钓。OK， 你不用等我啊，你不用等我。好的啊。但是咱俩定好了啊，3个小时，我下午有事，3个小时，我就给你3个小时的机会，可以，行不行 ？OK， 没问题。你先钓，我先让你钓半个小时，那这样就挨着我就坐这儿了啊。OK， 上鱼了吗？没有。见动静了吗？没见。你现在心里是不是凉一份？咱俩是不是要玩完呢？如果说今天就钓一条鱼，你钓的也算你赢。没给我搓这么大行吗？行，别搓大了，蘸着颗粒，你知道用米饭的好处是什么？就是要么它就不见口，见口就是鱼。今天杆子我就用干式用蹼的4H 啊，15拉08，我就一竿一竿钓，我就保证我能赢。大哥，今天我连1.0的子线我都不用，肯定切。我知道这鱼有劲儿切呀，但是我就为了让你赢，其实我心里就想让你赢，你知道吗？但是你能不能赢得了，就看你自个儿了啊。片我用了一个001，咱调一个5墨，我不调那么高。天凉了以后，调高了以后，鱼入口就不舒服了。还没上鱼呢是吗？同时起步，这回我可不让着你了啊。OK。哎，我发现我这2天到哪儿都翻坑。我来之前他们几个都上鱼，我发现我来以后谁都没口了。我又是钓半场，还得收我全天的钱呗。300姐，收款350元。不行，你先钓，20分钟了，咱俩都没见口了，证明米饭不行。我给你们开一个，就是最近比较流行的这个花生裤，也就是广西那个钓回锅鱼的肉松饵。先把散泡筛一下，咱就要里边的粗粒儿。这个就是炸完以后那花生饼，这是熟炸的。其实粉一下最好，我没粉，里边全是，看，这边实际上全是花生，大概的比例7:3、6:4都行，无所谓。别到钓3小时，咱俩钓一白板，打一平手，就有点丢人了呀。我一看20分钟了，米饭一口没有，那咱就多开点。这个就不用加味型了，因为花生味儿特别大，你加什么味型也盖不住。咱们就直接把它开成湿散，一定要开成湿散，因为它还得往里边加水母粉，让它吸会儿水。那你买的跟我买的不一样吗？来，我给你们区分一下哈，你知道咱俩为啥不一样吗？花生炸油分2种，这种是熟炸，这种是生炸，就是冷炸，就是这是生花生炸油是它的饼就是白的，这个花生是炒熟了以后炸的油，所以它就是黄的。我说咱俩那色儿为什么不一样呢？但是效果是一样的，无所谓。是这个没有区分。然后这样吸完水以后，这是水母粉啊，来1层，多来点，这个多点少点无所谓，就是给它开到什么状态呢？就撒1层，咱就给它拌匀。为什么开成湿散？因为水母粉的吸水量很大，它可以把表面的水分都吸干净。别着急，来1层以后给它拌匀，拌匀以后呢，再来1层，就什么时候给它拌的有点出丝了，就是感觉就跟蜘蛛网连着粒儿似的，就是那稀稀拉拉的那种嘛。我看完它也是黏，但是有疙瘩。不能让它有疙瘩，其实有点疙瘩也没事。你看我这里还有半拉花生的，这样不是加自助的我就吃了它了，我就。咱们开完就跟肉松一样，就蓬松。它入水以后，我跟你说，入水以后啊，看见了吗？就让它跟棉絮似的，看见了吗？因为鲤鱼是吸食，你看你现在下机一坨，虽然说你看这不散了吗？但是鲤鱼不管从哪儿吸，它都会入嘴，看见了吗？就它一吸的一坨全能进嘴，所以说这就是这个饵的好处。毛的吗？不是，至于这么小心吗？啊，一条也不这样啊！不是一条鱼都能决定战斗的胜负，第一条鱼不能跑。我感觉你这条鱼拿不上来，看来还就是饵料的事儿，换上下去吃。对，是正口还是毛的？应该是正口。啊，正口跑不了了，别着急，跑不了了，正口。不行，我得认真了。完了，我这是毛的。其实我第一口不是毛的，我是第2竿上来的时候勾着那大帘子了，应该是有动作就行，我就怕它没动作。哎，就等着就行了。哥呀，只要我一见口，你就算凉了呀。看了，标准小正口。哎，那抄子呢？
这是用这饵的时候，它呼声的时候你就别管了，它只要吸对了角度，准入口，正口12点。涿州的鱼我看那个比云南的鱼要强多了，是不是？王虎哥？强太多了，云贵的鱼密度比这个高。人是个回归鱼坑，里边就有好多鱼，它不缺口。咱这个说是回归鱼，咱半天才见一口，鱼比那边的鱼健康。但是钓的话，咱有一说一，没人那边鱼好钓。磊哥，我感觉你确实是有点翻坑，是不是？是。我不管去哪坑，我一去了全坑没口。没事，现在咱这有口，我又建了2口，但是都不能打。嘿，看来你这2天在这儿没少练呀，这个一直领先我这是。你说你就说去吧。其实你发现了吗？这个鱼还是离底待着，它不下去，不下去。你看，就是饵料往下落的时候，它捡那个粒儿，但是它不到底。它也追你这饵料。对，它就是追这个饵料，但它不下去。完了，我这个跑不了。哎，别跑，别跑！我告诉你，你上一条，我跟着我就得来一条。我得让你一直保持有压力。你说这都跑不了，我的全是正口。那为什么我全是毛呢？正口12点，你让一下啊，你稍微让一下。这个饵它只要吸，它肯定会进嘴，你知道吗？如果说拿这个饵你再钓不着，那就有点说不过去了。哇塞，你这干嘛呀你呀？我想保持领先嘛。哎呦我的妈呀，我这个是毛的，我这个是半路毛的，还不是下边毛的。磊哥，咱俩模式应该是你上一条，我上一条。咱俩现在是我跑一条，你跑一条。我现在心里想的是，我先上个10多个，你先摆着，你知道吗？但是今天这个鱼好像我想象中不一样，是因为咱俩饵料一样的原因吗？哎，我这口刚好，他就给我打痒。你看到吗？看见了吗？哎呦我的妈！哎呦，你心里紧张吗？我不紧张，是不是特别想让我跑？现在咱俩刚打平。哎，我发现我今天不跑鱼，又打平了。哦，对了，刚才答应你不是上了一条？对，偷摸上鱼，又是一个正口，都是正口。所有的鱼，这个鱼跟其他坑里的鱼不一样，只要一钓着以后就乱炸。磊哥，你跑一条给我助助兴。我今天不助兴，我明天再助兴，今天助不了。哎呀！你知道这条鱼怎么钓着的吗？我回头在桶里洗手，我感觉有鱼瞪我竿子。哎，捡一条，我这条好像是毛的，哎，毛嘴上了。我就说我有办法弄着它吧，可这我可收不住了啊！我现在开始我可要连杆了。你上台一，我也上台一，快不快？我跟你说招多着呢，你得慢慢学。我一会儿我得去赶下一场了，我不能手下留情了，我要速战速决。我就邪了门了，08的我就能把它拉住，10的反倒切。这开始上鱼了。我一共就上2条啊，这是第2条。看看这也是嘚直奔。拿那干面啊，拿那干面，这个可不能脱湿了啊，越干越好。然后绷直，数1、2、3、4、5，哥你得会看标啊，太气人了这个。跑进以后看线跑不，线跑就漏，线它不跑呢，就前面挑前面那个线知道吗？别看挑后边，你看漂前面的，你看见了吗？又来一条，这是不带停的呀，又开始撒药了。哪儿跑哪儿跑，进来。嘿，趁我兜忙不耐上鱼是不是？好用吗？这招好用。你还没掌握到精髓。现在是咱2人钓，你要1个人钓那更快。我这回1个就跑不了了啊！你这回哪儿跑？我就说了，这回1个也跑不了了。这回来就给我进来。不是你能不能跟那大爷说说，下回有口的时候别老打痒，这给我折腾死我了！他这一天我跟你说吧，我10点到1点半就钓俩鱼。我发现了磊哥，俩人抽不行，不是俩人抽不行，是这个东西你得坚持，它是有一个频率的。你把你的干抄子给我，把我的线装你身上，我帮你搂2条。我跟你说动作要领，捏的时候别捏那么死，一定得跑满，要不然它不转。这个只要它往下一跑你就搂它，来了。啊，就是这么玩的啊，明白了，我理解了，看了吗？它不是没有你，咱俩同样同等的钓法，就是你弄半天你放弃了，我不能讲的太明白，我怕别人学回来了盘我大哥。但是我能跟你说，捏的时候啊，别捏那么死，这里边有水母，它会在里边虚着，就是捏松点它也会在这边虚着，捏太死了它不炸，一定得直，一定得满，一定得跑满着，一会儿就全来了，对吧？这招行不行？行。
你要跟我磕一下，我敢应战吗？啊，因为我有100%的信心会能赢你。你哪无所谓，你勾臂上，你钩子上无所谓，就是你这饵往下飘的时候，它从上面往下追，到时候就一叼住了以后，你那漂它一滑，就要它从上往下追的那一刻，来了，我就说来了吗？我不能给你钓了，我再给你钓你就超过我了。哥，咱俩已经到点半天了，我明白，我理解什么意思了。理解了吗？理解下回你就这么钓的，能不成啊？现在都已经1点半了，咱俩撑鱼行吗？我还得赶下一片呢。可以，可以。钩给你，撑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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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多少？现在几点？哎，我多钓了20分钟。说好1点，我多钓20分钟，多少斤？39，39。不是，我还替你钓3条呢。那不用看了，那不用看了，给搁回去，不用看了，不用看了，不用看了。伟哥，我觉得我练成了，但是今天没想到，你又把我打败了。你练成那个饵料谁教你的？你教我的。不是你，我教完你，你在那钓2天好鱼，你为什么就钓不成尾呢？我跟你说啊，如果这要是正钓的鱼，你有50%的几率赢我，因为它有钓位的差异。但这种鱼，你赢我的几率0%。说实话，我还没死过来钓，我怕你那儿不高兴。来个，这不就收下了吗？哦，杆子我还给你，不是，知道为什么吗？啊，因为咱俩关系好，这是冲咱俩关系我给你的。明白，我理解。不是，我刚才教你那招好使吗？好使，好使，确实。我又教你那招，但是这招你要练会了，你有80%的几率赢我，没跟你开玩笑。现在我就开始练。对，你练几天，你有80%的几率赢我。如果下次你赢了我，我那根脯肉给你，没问题。你有没有信心？就这么说定了啊！就这么说定了。那这下回可得换软的了。没问题啊，没问题。走吧，回家吧。那你不分我点肉？不是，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我赢的。有好事从来不想着我们。咋能不想着你呢？有好事哥就想着你啊！我们家收棒子了。真的假的？真的呗。什么时候收的？那你甭管了，没收没中，今年。那这么着吧，咱俩1人1半，这我能亏了你吗？走走走走走。